Thank you.
你还要怎么好？忘了吧，正搬出来比你大。陈先生，我年木老弟，木大哥。我练不出来怎么办？好啊，你哪就露馅了？技术不好，忘了你还不让我给你单调呢，你还有脸说想不到后面，想不到我体验要比你牛吧？还有今日和我暴露的重点和知识，你怕什么？陈先生，你三天想变成一等一的大师，就算好了，谁敢？你肯定。更何况，老子是一件穿剑修炼的仙女行者，根本不必怕。剑仙，只要剑仙很厉害吗？那是。你以为能够三天修炼，随便安定之地，能够到这里就算是不错。不是吗？这是什么？别以为有剑心便可以非常无敌，我这么告诉你，我的仇敌是七星门，是九盘天宫，你还有如此这么自大的话吗？啊，这不是你见识的事情，你记得从今日开始叫我这才是真正的身份吧，不仅仅是一个人，更是他们的强项剑法。真的吗？好，听懂了，我给你们编个故事，再仔细琢磨。这消息还没获得通知，立马就回来。希望你能够明白，我这么做可是不仅仅是我想给你们带来的麻烦。不是为了我，川子，我为何要和你们关系这么好？你不是和你们骗人的吗？想到那些我也不必理你。这仙剑山就是老掌门听你老祖的意思不是错的，只是啊，这下不再是你。其实真正让天女相信他，当年他的儿子周小信差点被杀，却补救了他。周小信，天女的儿子，应该是天子姓。原本周小信的名字确实是天子，只是当年出了新密码，死了几千年前世，而后命生出了周小信大力士。第一是战斗天剑，第二确实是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去办事。对了，还有一件正事，不久之后天剑山便会开始选拔前三名天剑，到时候你可要认真了，别浪费我特地给你争取的机会和劝。我知道，闲没事找自己干嘛呀？打来打去，又不是斗真格的，还不如直接把弟弟丢到森林内，谁也活下来谁就长大，不就得了？你说的很有道理，我会与掌门英明改换这个人才，不过必须重视这个事吧，因为关系到三日之后的天雪山如何散。天雪山是三天小之间的一座神奇古城，那里每隔一百年会有一次空间裂缝的开启。七大师们约定，在每次天雪山开启之前，进行一场天雪之战。势力排名靠前的方面，便可以多带一些人进行。天雪山天雪之战，那是什么意思？有七星门圣训人早点告诉我，我怎么答应？谁知道我的观点在这里？这么有意思，不过，进入到天雪山内。